就好了，避免它的胫骨会贴在床面上，这个这样 OK 吗？好，然后其他的 knee 跟它的 hip 要平贴在床上，这样下肢 OK 了哈。只有这里是错的啊，因为我们没有脚板，因为它要90度。再来，他的手呢？你过来我这边。他的手是要你的头要侧边啊，这样子变成连下巴都长不穿。好，他的手是不是要 ABD？ 对不对？那他的姿势呢？不对啦，翻正翻好。你刚可能没看出哦哈。他的shoulder要 ABD 30到45度，对不对？再来要握个毛巾卷，毛巾卷来握起来。好，刚刚那个口诀你自己记住了哦。他握了毛巾卷之后 ，wrist 要怎样 ？extension 啊，虎口一定要把它打开来。差不多就这样子的姿势来，还有缺什么？还有缺了一个啊，肩膀对不对？你看看有没有贴到？像他这样子躺着的时候，就变得有点 round back 了，所以他的骨头凸点就会贴在床铺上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用个东西，你要用小毛巾卷也可以，用枕头也可以，但是标准在哪？好，我要去标准在哪？你觉得垫这样好还是？来一点，还是这样好？哪一个？刚刚的对不对？所以取决的点是什么？我有办法告诉你说几公分吗？不是，取决的点是你垫起来之后，你的贝壳要是什么？平的，想上去啊。你下面垫的这个毛巾卷或者是枕头，它到底高度要多高？没有一个定论，它唯一的标准答案就是你垫起来之后，它的背要是平的。这样有没有听懂？垫起来之后背要是平的哦。可以了吗？好，这是趴姿，好，再来，我们让同学侧躺，来侧躺面向同学。如果他现在侧躺面向同学，小心不要掉下去。侧躺面向同学的话，他现在哪一边是好边？如果以我现在规定他的姿势，你要小心不要往后。哪一个是好边？下面是好边，对不对？好，我说我习惯都从脚开始处理哈。好，我们现在呢，你看哦。如果我现在什么都不放，什么都不放，它最长一定会得褥疮的位置哪里？以他的姿势，膝盖对不对？他膝盖两个都贴在一起。他刚刚这个是他后来配合我的，又把它靠在一起，所以两个内踝，这懂了吗？所以侧躺内踝真的是有可能会，你不要怀疑不是只有下面这只脚的外踝，其实两只脚的内踝都会哦。所以你们上次考试才会有人没有选要记得这个。好，然后所以我们要怎么避免这件事？来。我们会把好的这一只脚在下面的，大家往后一点，往后伸直，对，好，往后伸直。那上面你不要掉下去哦。上面的这一只脚呢，因为它往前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让它把靠在上面，靠着要舒服。来，靠在上面的问题又来了，这样子好还是再抬高？还是这样好？姿势好难看哦。怎么样比较好？这样好还是刚两个好？刚两个来，放着。第一，叫你爱亏吗？可是我觉得这样不太好我觉得不太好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样子的高度就变成上面比较高，下面是这样下去的，所以其实就有点 ABD 的意思，你懂吗？就变成 hip 有点 ABD， 所以刚刚的这个来讲一下，刚刚的这个放下去之后其实是放来，其实是比较 OK 的，好像其实可以再折一半了哈，就是这个枕头占一半。会比较好一点，好，可是我们没有一半的枕头，故意压下去一点，假装，那来，好，所以你看得出来，我2跟3的标准是什么？有在他的屁股后面危险，所以他的标准是什么？我刚为什么第2颗、第3颗在那边犹豫是犹豫什么啦？高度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到底要放几颗枕头的标准是在于它的 hip 必须要在 neutral position， 既没有内收也没有外转，所以白话一点讲就是要平的啦，大腿要整个是平的。你有听到吗？那我现在问你了，抬头看我，如果枕头比较少个，来讲，枕头比较少个放下去，好，这个是内转，这个是内收还是外转？内收还是外展？哪一个？内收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改。那如果我让它很高，是不是就变成 ABD？ 正懂我刚刚的意思哈？所以我要让它 hip 变成自然姿势 neutral position， 就一定要是平的。来，才好。好，那像他，你看他其实已经是正常人了，可是放上来之后，他的hip他的 ankle 还是有点 bend down position， 所以我们就会让病人穿这些什么摆在这里，这 OK 了吗？所以下肢摆完了下肢摆。
那后面的这一只脚到底就是好脚那一只，要伸直好还是要弯曲好？伸直。伸直好还是弯曲好？其实都可以，因为它是好脚，对不对？可是弯曲是会好一点点啊，为什么？增加底面积，因为底面积比较大，它就比较稳。听得懂我现在讲哪一只脚吗？来，看一下。好，我现在在讲的是它后面的这一只啊。后面这只如果是弯曲，逆 flexion。如果后面这只脚是弯曲的话，那下面这只脚弯曲是不是感觉起来也是面积比较大？好，可是其实有没有很大的差别？没有。那你们都没有考过我的牌，我的牌就是你要能够自己讲啊，你要把每一个知识都讲出来。那你如果要加分更高，你就要讲我刚刚讲那个。好，比如说下面这个是好边，所以它是弯曲或伸直，其实影响不大。可是如果它膝盖是弯的，里面就会比较大，会比较好。像这样就是加分啊，因为你会解释啊，表示你上课有在听。好，这样懂不懂？不要再把我的引导变成说我在刁难你。再来，你看他是不是一直把手放在头上？为什么？因为他觉得头怎样？不舒服，太低了，给你一个字。好，你不要倒了，我很怕你掉下去。再来是上肢了，对不对？上肢嘞，我们是不是说给他枕头？课本上给的是微微的弯曲，好，就像现在孕妇表演的就是微微的弯曲。可是我说建议，因为如果他都手既然都要固定放在枕头上，我们就让他怎样伸直，好，因为这样可以避免他的 contracture， 好，本来上肢就会 flexion， 所以让他伸直。然后手呢，他现在有一个很大的错误示范，把毛巾放在好手，要放在哪里啊？放在手，对不对？可是还是要 wrist extension 哦，这位同学 ，wrist extension， 然后大拇指要撑好，这样有没有看懂？啊 ，OK 咯，好，然后呢，可是这样好不好？太低了一点，所以我建议还是要再高一点。好了，告诉我标准在哪里？一样啊，上肢要是平的，好，所以其实都没有很难，上肢就是平的就好。那下面这只手到底要怎么样啦？都好啦，因为他就是正常人啊，下面那只手都 OK。他如果想要摸鼻子就摸鼻子啊，想要抓头发就抓头发，这有没有问题？好，这个是侧躺的部分。再来最后一个是平躺，它比较难的，其实那三只手的表现。好，来，小心，三个手是看往后。好，来平躺。平躺的时候要有哪些东西？第一个，脚板要怎样？要在床板上啊，哈，假装它有，你自己假装定一下，90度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呢，我们要把毛巾卷放在它 hip joint 的外侧，啊，你不要给我放在这里哦，你会被我揍哦，因为这要挡什么？什么都挡不住啊，所以是要在 hip joint 的外侧。啊，你看这种毛巾卷，谢谢同学帮我卷的，卷得很漂亮。你这种毛巾卷能够挡它什么？其实不行，只是可以让他知道，比如说你稍微假装翻一下，翻一点点，好，他翻一下，东西掉下去了，那就他的家人就知道，他在动，对不对？或者是说他压到，他其实是有知觉，你压一下你在干嘛？他其实是有知觉，压到东西他觉得硬硬的，那他就再回到原位，懂吗？要不然这种软的东西什么都挡不住。好，给他一个感觉刺激而已，然后再来呢，就是上肢的问题了哈，把它躺进去一点。好，所以这个我拿起来，因为我现在用手给你看，来。如果我们要做第一种是 IR 的，那我们就把毛巾、把枕头放好，好，然后你看哦 ，shoulder 是不是90度？你们后面有看到吗 ？shoulder ABD 90度 ，elbow flexion 90度，对不对？然后因为它是做 IR 动作，所以是 pronation。那上肢 MP 这些都是固定的哦。现在问题来了，我要问你，我现在这个枕头高度好不好？好不好啊？不好啊，因为这样不舒服，所以要再高一点。好，高一点呢，放着他的手呢，才会比较自然的变成 wrist extension。你们有看到吗？像我刚刚只放2个枕头的时候，他的手其实是不是就变成 flexion always 呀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不是要 wrist extension 吗？所以要3个，通常要3个。那我现在的做法是我直接用高度把它撑起来。好，你如果要让它 IR 多一点，就是往前推一点。这有问题？现在这有问题吗？好，那你们很奇怪啊、我现在在课堂上我就用3个毛巾，对不对？那你们跑台的时候就会特别看课本，因为你们上课都没在听嘛哈，所以你们就会看讲义，然后就会开始用这个卷的，然后呢跑台的时候呢就怎么样都放不好，它就一直掉。你为什么一定要学它放这样？一定非得放这样不可吗？
这个会软掉，而且我们的枕头都是软的，不是硬的，所以这样子撑不起来。所以你就像我这样子就好了，有没有听到？你不要上课的时候不听都不看，然后反正回头都在看讲义，然后就一直要做成他那样，做不起来，我就让你叉腰看你到底要摆到什么时候。好，再来第二种是什么？往后放，一样哦。修的 ABD 90，你先摆90，对 ，elbow flexion 90，对不对？再来，我把这个好。再来就是把手靠在后方，这样有看到吗？你们后面第一排有没有看到？可是像这有点太正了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要把手往后放一点，它的 ER 就会更明显。那因为他的手是往后ER靠在枕头上面，所以 wrist 本来就是 extension 的，这有没有问题？啊、其实都不难。那你看哦，我刚刚说当他往后放的时候，他的这个 humeral head 就会凸出来。所以假设这个病人是很容易往前脱位的话，这个姿势就不适合他，你可能就让他做往前的 high arm， 这样听懂？好，然后再来第三个是什么？回过来，第三个就是这个，啊，就是平的，但是是紧的，来 supination， 他的手 supination， 然后修的呢 ABD 好30到45度，接下来呢，因为他的床太低了哦，所以他手垂出来外面。还有一个我说要注意的要放在哪？毛巾点是要放在 wrist 的下方，为什么？因为平常他如果这样放的话，他的 wrist 是什么姿势？被平的是卡住了，变成 neutral position。可是我们不要，我们要让 wrist extension 啊，所以这时候就要放一个小的毛巾卷，这个太大了哈，这个太大了。我用这个哦，啊，用一个小的毛巾卷在哪里？在它的 wrist 下方，像这样太大了，要拿2条一下。它有没有衣服啊？有没有外套？哎，这个是有用。好，假设这是小的毛巾卷，我们把小的毛巾卷放在它 wrist 的下方，撑起来变成 wrist extension 就好了。这样子有听懂吗？好，你这个比较大包，记好这下哈。看脚下来对不对？知道我现在在摆什么吗？我现在要把它的 wrist 谢谢撑高一点，这样子变成 wrist extension， 这样看到？好，所以有没有问题？其他的？然后呢，其实他刚刚躺着的时候，还有一个东西没有摆到是什么？是什么？2只脚的中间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 ankle 的部分要是90度的 ABD， 2只脚中间摆一个枕头，还有一个大的毛巾卷在外侧，目的是为了要避免它 hip 外转，然后再来就是3种上肢的保卫，任选一个。可是其实不是任选，就是要看病人适合哪一种方法，这样没问题。这是考台会考的，而且我不会只考一个，我会请你做出2个动作以上。好，谢谢。